阿哥满月，启祥宫上下，赏奋力一年。谢皇上恩典。皇上，刚才鞭炮声太大，别是吓着阿哥。不怕，这男孩子就应该壮壮胆子。嗯，阿哥都满月了，该请名字了。是啊，他是朕的四阿哥，又是朕登基后的第一个男孩子，珍贵异常。要不？ 就叫永成吧，城乃完美无瑕之域，你可喜欢？臣妾喜欢极了。嗯，这永成啊，来的可真是时候，否则朕呐，总是沉溺在失去永莲的伤痛中。朕极其喜欢永成，也希望他将来能够成大器。哼！哎，自从嘉嫔生了四阿哥。 皇上日日设宴，上下赏赐启祥宫，却再也没来看过永皇和永璋。再怎么样，四阿哥也不是中宫的嫡子。论次序来说，前头还有大阿哥和三阿哥呢。嘉嫔就算有一个儿子，纯嫔姐姐，你有两位皇子，她自然是比不过你的。哎呀，比过本宫又如何呀？比过永璋，才让本宫伤心。 这样吧，纯嫔姐姐，你就带着大阿哥和三阿哥去探望嘉嫔，若是碰巧遇着了皇上，见面自然也有三分情；若是没碰着皇上，也显得你是嫔位当中第一人的仁德宽厚，皇上知道了会欢喜的。妹妹说的对，本宫这就带他们去。皇上，我让您瞧永成。哎，快给皇阿玛笑一个。 看他这个样子，还真像永莲刚出生的时候。皇上，那是臣妾母族送来的上好山参，臣妾知道皇后娘娘卧病，
拿来补身最好。不枉皇后疼你啊！皇上，主纯嫔娘娘来了。嗯。臣妾请皇上安。儿臣请皇阿玛安。都起来吧。是。 纯姐姐，快坐。哎，你们怎么来了？听说佳嫔妹妹生了四阿哥，一直养在身边，臣妾到底是生养过的，许多养儿知道想说与妹妹听听。纯姐姐有心了。怎没见永皇一块过来？啊，永皇一心在学业上，所以不得空过来。嗯，你照料永璋，还有永皇。 也确实是辛苦了。哎呀，哪里及得上佳嫔妹妹初为人母的辛苦啊！嗯，永琏啊，在协方殿过世，所以朕一想到协方殿就难过，因此朕就许佳嫔把永成带在身边抚养。皇上思虑的事，若不是佳嫔妹妹亲自照料四阿哥，四阿哥哪能生得如此这般健壮啊？让臣妾看看。 永璋，快来看看弟弟。哎呦，你看这小脸圆的。好了，你没有提起化疗，那朕就回养心殿了。啊，别起来了。好，纯嫔啊，你膝下多子，养儿辛苦，就请为妃位吧。臣妾多谢皇上。嗯，你们聊。 恭喜纯妃姐姐了，大哥，奴婢明明听见海贵人让纯嫔娘娘带着您和三阿哥一同去启祥宫的，可娘娘偏让您练字，撇下您，却带三阿哥去。 我不是纯娘娘亲生的，纯娘娘和母亲不一样，她有亲生的皇子，母亲只有我一个。大哥，奴婢啊，是怕您委屈了。就算替我委屈，也别被纯娘娘看出来。若离了钟粹宫，只怕日子更难过。 等我长大开府，便都好了。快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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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抓你了！妹妹一定要收下。不，纯妃姐姐，那是因为你有两位皇子，母凭子贵，全是您个人的福气呢。妹妹哪里的话呀？ 若不是妹妹提醒本宫借二阿哥是接回永璋，哪有如今本宫和永璋尽显天伦之乐的欢喜呀、啊？更没有封妃的好日子了。快收下！不，姐姐您太客气了，您收着吧。来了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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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了
海贵人也在啊。海贵人羡慕臣妾有孩子，常来帮衬。皇上若是海贵人能有自己的孩子，那该多好啊！这何尝不是这么想的？这子嗣繁盛，皇室才会兴旺啊。不过，这热闹是好的，永璋如今也4岁了，该学会识字了，不要一味的贪玩，不然连带着永璜也不读书了。 回皇上话，大阿哥为了增进兄弟之情，每日读书温课时，三阿哥也在一旁听着呢。大阿哥还教三阿哥识字。哦，永璋会认字了。嗯，三弟，你看那中间是什么字啊？翠。好啊，永璋都会识字了。永璜啊，你身为皇长子，能教幼弟读书，甚好。皇阿玛明鉴。 不是儿臣用心，而是三弟资质聪颖。
从前只是斜方殿的嬷嬷们太过宠爱了三弟，也耽误了识字任务。如今儿臣只想多教教三弟一尽大哥的责任。好，永皇纯孝有爱，是阿哥们的表率。嗯，之前怎么没见过你啊？是伺候纯妃的？回皇上，奴婢是刚拨到钟粹宫的，蒙娘娘不弃，让奴婢侍奉大阿哥。人倒是机灵的，用心伺候着。是。来，永璋，皇阿玛教你好好念一个字。阿弥陀佛，皇上终于夸永璋了。是您跟大阿哥教得好，三阿哥自然讨皇上喜欢了。纯妃姐姐，你应该好好赏刚才那位宫女，要不是她刚才说的话，皇上今天还不会如此欢喜。赏自然是要赏的，可惜把御膳房刚拿过来的唐珠酥酪都赏了这位宫女，她就回娘娘话，奴婢名叫燕婉，得娘娘尊口召唤是奴婢的荣幸。可惜把唐珠酥酪拿来都赏了燕婉吧。是，对吧？叶心，嗯，上回让你查江雨斌的底细，可都查清楚了？摸清楚了，他一听能去冷宫，可乐坏了。是吗？嗯。主儿，是皇上。奴婢给皇上请安。好，朕记得在纯妃的宫里见过你。皇上好记性，奴婢是伺候大阿哥的，送了大阿哥去上书房，便往御花园走回钟粹宫。不是有心要打扰皇上的。你叫什么名字？奴婢名叫燕婉。燕婉，燕婉极好啊。南朝的沈约在丽人赋中说，亭亭似月，燕婉如春。皇上，这诗念得真好听，可惜奴婢不懂的。你不必懂的。对了，你姓什么？奴婢魏氏，满洲正黄旗包衣。魏氏这个姓氏倒是普通啊，但出身上三旗，身份不算低。奴婢虽是正黄旗包衣出身，但阿玛没得早，也没有争气的兄弟，实在算不上好门第啊。门第的高低，长辈留下来的不算，是要靠自己去争的，争出一副好门第。皇上，奴婢一个弱女子可以吗？当然可以。朕记得有句诗，欢愉在今夕，燕婉即良时。送皇上。看来宫里要出第二个阿若。燕婉，哎，燕婉，春晨，你先走吧。燕婉，你额娘托人带话进来了，说是银子用完了，让你早些送去。啊，我不上个月刚送过去的吗？可能是你额娘知道你在钟粹宫当差以后油水多了吧。我所有的银子都给他们了，还能有什么办法呀？哎哎哎，要不然你让大哥喜欢你，封你当个什么侧福晋格格之类的，你不就有办法了？别瞎胡说。夜晚，你怎么来了？走。怎么了？
看你这表情不高兴啊，是不是伺候大阿哥太累了？哎呦，这大阿哥吧，现在正是顽皮的年纪，你要学会偷点懒，别让自己太辛苦了啊，听见没？不是。难道你额娘又问起咱们俩的事儿？你又不是第一天才知道我额娘不喜欢你，嫌弃你，她一直想让我嫁一个富贵人家。夜晚，你放心吧，我会好好努力的，我会让你过上好日子，我保证。云彻哥哥，难道你只能待在这儿，没有别的办法了吗？别的办法，慢慢来吧，我想办法总是会有的，你说呢？是啊，你是男人，不怕等不到机会。可是我到了25岁就要出宫了，在这之前没有机会，便再没有可能了。你说什么机会啊？不是，你在钟粹宫不好吗？我额娘总跟我要钱，去供我弟弟画像，我也实在没办法呀。我也不希望他们总受苦。夜晚，你到底想说什么？我，云彻哥哥，我们不要再见面了。我阿玛凡氏丢了官，膝下满门姑姑，罪臣之后，这个身份会随着我的血脉代代相传下去。而你入宫多年，却只是个冷宫侍卫，没有出头之日的。那可是我们将来。不，我们没有将来。如果我们在一起，便是一辈子的奴才。我当奴才不要紧，但是我不愿意我的额娘和我弟弟跟着我一起受苦。你就当不认识我罢了。怪不得皇上最近常来本宫这儿，怕是已经对这个燕婉留了心思。若是再让他狐媚几次，这后宫里岂不是要添新人了？纯妃姐姐，您好不容易才到今天的位置，千万要小心这个丫鬟。哎呀，皇上若是喜欢她，本宫又能怎么样呢？再说现在皇后娘娘病着，嘉嫔刚生完孩子，不能伺候。后宫里数来数去就那么几个人，皇上要是想纳新人，那也是在情理之中啊。就算要纳新人，也不能出自您宫里。纯妃姐姐，您仔细想想，您现在已经有两位皇子了。若是燕婉得宠，旁人必定会认为是您举荐的，要捧着她去替三阿哥争宠呢。这会让三阿哥成为众矢之的的。那怎么行啊，谁也不能伤害永璋。妹妹可有什么好法子？就说这燕婉。哎，燕婉，哎，燕婉，
大阿哥。哎，你去哪儿啊？我。前日皇阿玛给我的字帖，你放哪儿了？大阿哥，我给您搁书桌上了，您没看见吗？没啊，你再找找吧。行，我这就给您找。哎，燕婉，你什么时候给我包金针菇豆皮的包子？有空一定给您做。你瞧瞧，你瞧瞧，这姓野的，哪里还有心思伺候永皇啊？可心，哎，传燕婉来。是。奴婢请纯妃娘娘海贵人安。起来吧。燕婉，你伺候永皇伺候得很好，永皇也常夸你。伺候好大阿哥是奴婢的本分。本宫是想留着你伺候永皇的，可今日钦天监来给永皇算流年，本宫便把你的八字拿去和永皇一合，不成想不仅和永皇相克，还和皇上犯冲，这就不太好了。为了皇上和永皇的安好，你得避得远远的。娘娘，娘娘，奴婢怎么？你不满意吗？奴婢不敢。本宫看着你人比花娇，去花房伺候花草最相宜。谢娘娘恩典，只是大阿哥一时还离不开奴婢，还请娘娘稍稍通融，让奴婢跟大阿哥交代几日再走。海贵人，若命数相克，多留又有何意义呢？你想开些吧，否则真克着了阿哥，被罚去心者库也不为过。好，奴婢遵命，奴婢立刻就走。可心，哎。送燕婉去花房。是。谢谢妹妹。主，您的寝衣拿来了。还是换那一件青玉色暗纹梅花的吧。主什么衣裳都喜欢梅花纹的，和从前易主一样。其实主上了妆真好看。这杨柳细眉是皇上所喜欢的，皇上送的口脂叫做嫩无香，像无地的女子一样清婉娇媚，未见其人先闻其香。主，皇上真是有心。只可惜我喜欢的是远山梅，更不喜欢涂脂抹粉。就是因为主从前实在不太打扮，一旦用心起来啊，才会这样惊艳，引得圣心常驻。上了妆，换了张脸，自己看着倒像另外一个人，另一副心肠了。
又怎么了？这是新绣的帕子，交给你。你怎么这么大酒气啊？喝了很多酒啊？不是要你管呢，我喝点酒碍着你什么事儿了？脾气还那么大，你是碰上不顺心的事儿了？我是一条贱命，有什么顺心不顺心的？看你这个样子，不是为了前程，就是为了女人。前程，我出身是下五旗，家境贫寒，谈什么前程？没有人看得起我的，所有人都要离开我，就这样。出身下五旗怎么了？我还是出身满洲上三旗的乌拉那拉氏呢，还不是一样被人陷害，困在这儿，见不得天日。你呢？被关在冷宫，是你没本事。我呢，看着心爱的女子离我远去，为什么？因为她嫌我给不了她翻身的机会。就这样，就是这样。冷宫这个地方，你出不去，我也出不去。你怎么知道我出不去？你出得去，啊，你出得去。林云彻，如果有一个女人跟你同甘共苦，不得已而离开，那才值得你痛苦。如果有一个女人对你有所贪图，又嫌弃你的出身和前程，她如果离开了，那换作我，我高兴还来不及呢。像这种冷心绝情的话，就你们这种女人说得出口。一种话呢是薄情寡性，一种话呢是忠言逆耳。你连这个都分不清楚，你还是回去醒醒酒，好好想想吧。帕子的事儿，多谢你了。臣将雨冰给易主请来，赶紧起来吧，江太医。多谢你冒险来此。易主这是哪的话？自自易主和索性进来以后，微臣就一直想来探视，却无计可施。后来临时为传话，微臣得知你们的病，就更着急了。曾经想试着闯一闯冷宫，可惜没成。后来还是海贵人想出了办法，才发微臣到冷宫来为女眷们诊治。你和海贵人有心了，坐吧。啊，不，坐吧。微臣还是先给您诊脉吧。
医嘱身体无大碍，只是有些忧思过甚，肾水虚枯而已。风湿是新得的，虽然发得厉害，但根基不深，只要慢慢调理，能好得过来。你给索心看看吧。 是身体强健的关系，哎，不过切勿逞强，尤其是风湿发作的时候，千万不可逞强劳作，要不然病入骨髓就难治了。知道了。啊，药我会从太医院抓了送来，还得劳烦索心你来煎药了。不妨，有药就好。光吃药好得太慢。 还得用桑枝、柳枝、鱼枝、桃枝去皮后加千年剑锥地风，日日熏洗患处，这样能好得快些。每次我来，还得给业主和索性针灸。姜太医有心了，有心还来得这样迟。不过好在以后有我，能方便些。多谢姜太医。 皇上，臣妾找着了，臣妾伺候您记上。嗯，好，恭送皇上。 臣妾请皇后娘娘安。起来吧。谢皇后娘娘。几日不见，娘娘的气色好了许多。齐太医果然是国手，说了娘娘的病过了冬就会有起色，果然桃花一开，娘娘的面色也红润了。你常带着锦瑟在本宫跟前安慰。本宫念着，永莲虽然没了。 但究竟还有一个女儿，怎么着也得撑着。
皇上时常来看望您，又命太医为您好生调养。待娘娘凤体健好，便能多得一个皇子。这些日子，本宫见你，似乎总有些话说，却一直忍着，可有什么事？有件事，得等娘娘大好了，再斟酌。莫心，把东西拿来。娘娘，您看，这是什么？是谁在宫中行压胜之术？事情就出在端火太子薨逝后的几日，公主就在冷宫附近捡到了这个。若不是诅咒，臣妾断断不信。冷宫，那是乌拉那拉氏。冷宫那种地方，还有谁敢去？这东西定是被风从冷宫里吹出来的。乌拉那拉氏没进冷宫之前就争着夺嫡，他进了冷宫之后，端惠太子的病就愈发重了。怎么好端端的，芦花就吹进了端惠太子的房里？这必定是压胜之术，就连端惠太子走了也不放。让他在黄泉路上还不得安宁。贵妃所言极是，亏得我们娘娘还一直自责，身受安排不足，没能防住如花。如今看来，这分明就是巫术诅咒，实非人力所能阻挡啊！他自作孽，还要这般诅咒永烈。他死不足惜。娘娘。娘娘，你可千万别气伤了凤体，不要让那个毒妇快活。本宫哪里是气坏了身子，这分明是妹妹送来了一剂好药，催着本宫要逼着自己好起来，替永莲报仇。娘娘的意思是，本宫什么都可以忍，可是永莲是本宫的命根子，谁要是害他，就是本宫毕生的死地。如今他在冷宫里，咱们在外头，有的是法子。本宫一想到他害死皇嗣，重死永莲，竟然还活在冷宫里，本宫恨不得立刻就刺死了他。最好是挑不出错的东西，又能让他活着受罪，那才好呢。如今真正在本宫身边尽心的就只有你。这个是你爱吃的点心，然后这里头是蜡烛跟香。索心姐姐，江太医来过之后，风湿有没有好一点？好多了。那就好。而若过了端午之后，就要被封为贵人了。他的阿玛想出了江南还有黄河的治水法子，皇上高兴极了。不过他还是不满足，整日在宫中打鸡骂狗。阿肉一向就是这个性子，打鸡骂狗的也不稀奇。海贵人，您要是聊完了呢，赶紧回去吧。雄黄酒的味道，林侍卫，你喝酒了？雄黄酒味儿大，熏着海贵人了。姐姐，他好像喝多了，我先回去吧，得空再来看你。好，路上小心。嗯，保重。嗯。怎么了又？还是放不下。那天晚上的话都白说了。喜欢一个人，哪那么容易放得下？
人家说了也不懂。行了，天色不早了，赶紧回歇着吧。那你不要再喝了。我知道了，知道了。年纪轻轻的，手脚麻利点，陪个图，还陪到半夜呀？我这一天都没吃饭了，忙活到现在。干不完活，吃什么饭呢？弄好了，把这一花盆啊搬到里边去，花怕叶落，就不新鲜了。啊，这有几十盆花呢，我自己一个人搬不了。你不搬，让我搬呢？哼，混账东西！醉了梅园，恍若人生是初见。青丝染了双眼，携手共赴尘世万千。心事褪了红颜，眼前相思已凌乱。泪光藏了誓言，相约一生何曾改变。花开盛艳花已残，谁在拨琴弦啊，寂寥深处人已散，独自唱离歌啊，暮色迟迟愁已晚，人影如梦空嗟叹，任他似水流年。是轨迹，恨不知心底的在意。月光如水，换尽了风华的旧事，唯愿留一个相依。漫漫长夜，舍不下华发坠青丝，不敢看。相约不离不弃。